kalipas ng 2 araw, yung, yung pati nun, hindi parang ano siya, parang nasyasak siya, hindi umiimik. Dia ke bawah, langsung dia pukul teman kita itu di pas tepatnya di belakang telinga, letaknya di saraf otak kecil. Jadi pada saat dia pukul dia dari belakang teman kita itu, ada satu teman kita yang berdiri di depan dia, di depan si korban. Dari saat si Tafu mukul si korban, itu teman kita yang berdiri di depan korban itu ikut terpental juga, saking kerasnya lah pukulan si Tafu itu tadi. Sasakit na salita lang. Si Jinping, Jiba mo, dami-dami mo pa ano. Hindi pare-pares man kung minsan. Butin kami ng 20 hours. Ano, 20 hours pataas na naman. Naman kung minsan, siyempre safety first mo ano. Kasi sa laki ng alon, siyempre safety muna namin yung sarili namin. Pag namin huli yung ilan yung isda papunta sa loob. Waktu operasi baik, untuk sebelum operasi loh baik gitu. Setelah operasi itu, ya itu agak kasar. Dia mau membalas, dia aslinya sih mau membalas, mau gimana orang ABK kan apalagi di tengah laut, jadi susah gitu loh. Jadi saya pasrah. 也是有很多的民众来问说，这他们自己选择的啊，他们的合约并没有去写出你工作时间可以连续34个小时，他的合约也没有写到说你可能会偶尔遭受一下船长就是干部的口语跟肢体暴力哦，干部不允许他们去穿救生衣，然后说工作很累，然后说饮食也不够，身体很虚弱，然后也有讲到薪水延迟给付的问题。我们真的有把他们当作是一个跟你我一样的人在看待吗？尽管我们现在有所谓的那个境外评估制度，可是如果今天是全渔船的话，他完全不需要遵守台湾的这任何的一个法规。渔工1个月才拿$300，这完全低于我们境外评估法要求最低应该要$450。虽然现在全渔船有一个所谓的投资经营非我国籍渔船管理条例，但这个法呢，它只处理渔业资源，它里面完全没有对于渔工的这个劳动权益的保障的规范。因为全渔船这样注册非常的松散，我们追查不到他们，所以很多全渔船甚至他在海上会换国旗，或者他会把他的卫星定位关掉，然后跑到一些莫名其妙的海域去，你也找不到他。就是船长可以任意的把渔工送到其他的渔船上面去工作，这是很可怕的事情。渔工是他的奴隶吗？我们这次大望渔工好了，他本身合作的中介在几个月前就已经被菲律宾政府勒令停业了，那他跟这个中介签署了合约怎么办？那他的薪水有被汇回去吗？这马上就是一个问题。我们绝对没有忘记劳动部的责任。劳动部长期以来把境外渔工踢出去，到让这个根本不是劳动组织机关的渔业署来管理，造成这是一切这个剥削跟无法有效掌握的一个滥觞。那后来我们研究结果是说，在这个 FOC 条例之下，是人口贩运这样的一个注记的这样的一个船东。那我们就不让他登记了。他们很多船其实是在台湾这个制造的，那通常他们都回到原厂要做保养啊，要做一些维修啊，那所以他对进到台湾港口是有需求的，可以从港口管制这样的一个角度来出发。所以他如果废止掉之后，他就不在我们的管控内，我们就不会核准他回来。如果他对船员这个有不当的对待等等，然后只要船东有涉案的话，我们一定收地检署。那人口贩运防治法，它是一个刑法非常重的一个法律。如果说今天政府怀疑这个渔船的干部可能违反这个法律了，大王渔船回来之后，他跟另外一艘渔船交换了船长，又再出港了，这也会让人去质疑说，到底政府多认真看待这个渔船的案子？全渔船法的第4条的第1项，它是说，如果船企国对于渔船缺乏控管机制的话，政府可以收回许可。可是问题就来，就是有法，那我们要怎么去执行，这也是问题。
先尝试去设限制、去约管要去登记经营全渔船的台湾人，还是可以发挥一个嚇阻的作用。我们长期来倡议目标是政府应该要去废止全渔船这个制度，一时半刻很难马上去修改国际海洋法，去调整谁有专属管辖权的规定。但是就现阶段来说，我觉得台湾作为全世界最主要的远洋渔业强权，我们在公海上的捕捞时数是全世界第2高。台湾真的对于海洋资源保育，还有对于海上劳动人权，真的是责无旁贷。